大家好，我是凡凡。昨天下了一天的雨，差一点找不到露营店，没想到天黑之前就找到了这个好地方呀。现在把昨晚的这个剩菜剩饭热一下，然后吃了饭就赶路了。这是什么？洋葱还没吃完，还有一块鱼呢。这个洋葱是你的宝贝啊。是啊，好吃啊。今天我们就吃这个菜吧，这个是那个咸鱼咸菜。这么多菜的话，一下子吃不完呀。不，这个放了就行了。这个我们可以吃好多天了，好吃啊，菜好吃。好吃。今天是个大晴天，阳光明媚啊。现在又出发了，快过去。出发了。你看我们在南京待了应该有一个星期了吧，那么今天的话呢就要离开南京市了。真的？对，前往扬州市。我去，你看你身后有一个火车头啊，还可以上去啊，这是真的。对啊，这是以前的那个老式火车头啊。老式的。对啊，上去玩一下。我去，从这里可以爬上去。啊，这个都是铁做的。这个是驾驶室。这个是驾驶室。对啊，这里是个老式的那个发动机啊，有两个操纵杆。这个是反正是那个刹车吧，然后这个上面很多那个仪器啊，电门啊，遥控啊，这里很多那个仪表都坏掉了，压力表。那个后面看一下，好像可以进去。后面是那个后车厢。这个后车厢都是那个木板做的。啊。来，快过去，上来玩一下。厉害不？厉害！还有个小朋友嘞。何姐，你那个驾驶室看一下，在前面。驾驶室。嗯。你怎么上来的？就是从这里过去啊。从这里啊？啊。你怎么这么大胆呢？这也不高。哎呦，我的脚啊！是不是？又不是很高。这个上面是空的，要小心一点，不要掉进去了。以前就在这里开火车啊。对啊，你看这个上面很多仪表。太老了，这个火车。消失多少年了嘛？猜一下。这个从发明到现在有200年了。这有个座位可以坐一下。坐在这里。对，要不要坐一下休息一下？啊，还可以坐嘞。你现在当一回那个火车司机啊，可以吧？换挡换向，手柄位置。嗯。哎呦，割死了！哎呦，怕，割到腿痛着了。行，那我们下去吧。走，继续赶路了。对，你从哪上来的？啊，我从前面上来的，前面那里。哎，还有个摸的地方。对对对。哎，好大的火车头嘞！啊。
刚刚发现了一片野竹林啊，然后拔了一点的笋呢，里面还有好多呢，就是把它袋子拿个袋子，然后继续去那里拔。现在我们继续去拔笋，你看这里，这有这个太长了，这里也有啊，这个可以，这个不是很高的可以，拔那个笋尖，哇，这里好多啊，何过去。你看这里好多，好几根呢。这个烂掉了，像是烂掉了。一下拔了4-5根。今天又拔了一大袋啊，看一下能不能吃一餐啊？可以，这里可以吃个2餐了。不拔了。现在那个笋已经不多了，是啊，都长得很高了。何瓜姐姐在路边发现一个废弃房，过去看一下，好像是废弃的啊。吓人了！进去看一下，主要是干不干净。是啊。嗯。不是啊，会吓人呀，他们。先看一下再说嘛。吓人，还不进来就吓人，这里面都是垃圾。哇，很潮湿啊！我觉得这个房子有好多年的历史。应该潮湿。潮湿不行，是吧？这个里面也是很脏，太脏了。啊。这一个二楼啊，何过去。上二楼看一下，是不是二楼干净一点啊？哇，这个房间好黑啊，黑咕隆咚啊。哇，这个都是黑的，这个二楼好像也是黑的哦。算了，不去了，二楼也是黑的，看不见。啊，这个大白天的乌漆嘛黑的，很奇怪。啊？那个窗户是没有啊，它那个房子。到这边看一下，这边看一下。啊，这个房间好像挺好的。到这里看一下，这里挺好的。啊，这个还是那个瓷砖。哇，这里面好像不是很干净，这个房间里面都很脏嘞。应该潮湿不行啊。这个二楼应该是不潮湿的，看一下吧，说不定这个房间好了。哦，不行，何伙计他又走了。何伙计，今天晚上没有鱼啊？没有鱼的话，我们就在这个外面露营也可以啊。你看这里有块水泥地。现在已经4点了，还早啊！这个年烟黑暗的，太吓人了。你怕啥？有我在，是不是？这个地方挺好的了。现在我们来到了镇江市，终于离开南京市了。然后在这里呢，找到了一个露营的地方。这里是镇江市的乌背村。何瓜姐姐去打水了，我的话呢，就是把这个笋剥一下。今天拔了这么多，可以吃个2-3餐了。今天一路过来呀，那个整条公路边上都是那个野竹笋，我们的话呢只拔了这么一点点，过时就行，随时可以拔。何花姐回来了，怎么样，打到水没有啊？啊，那可以煮饭了。对呀、啊。我先煮饭。你看个女的，你知道我怎么说的吗？怎么说？我说，什么呀，打点水。她说，好吧，你来我厨房打吧，你我跑人家厨房里面打了笋。哈哈。你看你在剥笋吧。对。我的话剥了一点点了。哎。人家正在做饭，馋死我了，好大的香味。哦。那你怎么不在那里吃一点？我天哪。蹭点饭吃嘛，我这都不好意思了，我还在这儿那行，那我煮饭。一路上蛮有意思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六月荷花姐姐。现在饭熟了，开始炒菜了。先把这个笋炒一下，炒一下再炒的话就好吃多了。切点香肠。
是的，是的，抑郁症就是因为穷导致的，一点都不。开始炒菜了，炒一个香肠炒笋。香喷喷的这个香肠炒笋做好了，吃饭了。公公，这个天也快黑了，快去吃饭吃饭。吃饭吃饭，好饿了好饿了。今天马上这个笋有香肠了。对呀，我多吃一点。嗯。我想要那个汤。嗯，这个呀，这个带着他女朋友去吃饭去了。挺香，这个饭挺香的啊。我说了。原来是师徒关系。吃完饭这个天就黑了，在这个外面做饭真的不容易，做一餐饭一花个两三个小时。